走过全世界，专业旅游上用心，一百年旅行社带你世界拍拍照，享受自然奇境，欣赏建筑艺术，看见精彩世界，探索历史年轮。一百年旅行社，中价位高品质，刚好你真亲切的服务。谈到极光，刚刚讲到就说，在我们这里没有寒风刺骨，就看不到漂亮的极光。这是我们在伦敦我们住的饭店。伦敦已经春天了哈，所以这个是梅花，它不是樱花。这是哈里那个地方生产的那么现在迷你车迷你可可呢已经搭配呢德国的 BMW 收购了白鹤兔子。那么明天呢您在泰晤士河河畔读医学的哈，一年的爱总比差不多呢三万哎，总比差不多四万块英镑，四万多，所以我较早要囡仔来这外口留学，就爱买一栋楼啊住。你所像这一个泰瑞莎梅夫人也是牛津的，布莱尔所像也是牛津的。那么因为呢脱欧英国人选的脱欧，那么刚刚退下来的大卫卡麦隆也是牛津的，所以这个牛津就是制造首相的56个历年来开始有首相，一共有56个首相其中有29个是牛津的，14个是剑桥的。破不惯的剑门是伫遐，今嘛我甲你遮看到破不惯的剑门。今嘛小等爱要准备落车了，哈，家己贵重物件家己扎。咱在用呐，差不多得要2点钟来行路，行去参观，行嘞，搁行倒转来。牛津城，牛津大学，哈。好，我们看到这是牛津大学的博物馆。那大概介绍一下牛津大学的概况哈。牛津大学是英格兰牛津市公立研究型的书院，联邦制的大学，亦是英语世界中历史最悠久的大学，也是世上现存第二古老持续办学的高等教育机构。牛津大学系由38所独立书院及4所学术学院组成的，各个书院是独立的行政机构，并隶属于大学。他们有自己的管理架构，收学生以及学生的生活安排。牛津并没有自己的主校区，其各个大楼跟设施分散在市中心的各个角落，所以我们说牛津大学是一个牛津城。那牛津大学培养了很多的社会名人，其中包括刚刚我们当地的导游介绍的26位英国首相，27位得过诺贝尔得奖得主，以及很多国家的领袖级政治要员都来自于牛津大学。所以我们现在就在牛津城里面走。招牌啊！这个招牌是那最古老的创立的学院，1263年。那这个是牛津里面的。对啊，安看店。以
学院，圣子、圣母、圣婴。班呐、啊，学院呢，最少有十五、十六个。三月的孩子，你可能可以读华丽的，他可能读了政治，他可能读商科啊。看银行的财务的是看研究生。遐还有一个呐，建筑顶馆有一个青青啊，甲白白头。就是呐，毕业典礼举行诶，这个大厅伫内底。比较毕业典礼，毕业典礼大厅。对。到一个大门就知道这又是一个学院。妈妈呢？妈妈呢？好，没有问题。假花妈无假花妈的水。你看这个就是牛津城里面，然后我们会去参观很多很多重要的学院，牛津大学毕业典礼的一个礼堂，这个蓝色屋顶，铜屋顶的医学方大啦，人口就是这些人头都是罗马时代统治的皇帝。哎，你毕业证书啊？毕业证书？这一个呢是1766到1669年牛津大学毕业典礼的礼堂，能进牛津，要进到礼堂毕业。也是非常困难的一件事，要拿毕业证书不是那么简单，要进这个门进去就可以拿毕业证书了。我是来看牛津的，但是很想说如果能够重来的话，想办法拼一下到牛津来。你看那么开心，你看牛津的每一栋建筑物都是非常的漂亮，有罗马式、巴洛克式，什么式的都有。就讲选个比利时，比利时要一个广场那样，它比比利时广场更有价值。你有看了拉丁文啊？你稍微懂的英文也可以看到 Gilbert 学懂。第二个现在懂，就是我刚才跟你提到的，他是当时的肯特伯里大主教，就是英国国教派最高的啊。那么他捐钱啊来祭奠，但是不是来看戏看剧，而是毕业典礼的礼堂，有时候会有音乐演奏会，也会来借用这里。毕业典礼就是一种这种。大学毕业典礼就是从这里走出来的。从这里走出来就拿到毕业证书了，这就是非常光荣的一刻。好漂亮！你看前面还有一座像叹息桥，非常有名。目前就是大学的行政办公楼之一，叫做 Purple College， 老的建筑跟新的建筑结合在一起。也许你有去过意大利威尼斯，威尼斯呢有一个叹息桥，那么呢这个就是模仿威尼斯的叹息桥。那么叹息桥在威尼斯呢，一边就是关重刑犯，一是有100年历史的叹息桥，叫 Limestone， 他们图书馆，哈利波特在这边有拍摄。这个就是哈利波特在这边有拍摄过，也因此我们一定要来去这边看一下。国王的年代就是1603到1625年，就是17世纪。詹姆斯。这是他们牛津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图书馆的馆长。大部分呢，你可以看到呢，他们的人头像也在门的那里的，这一层图书馆就是《哈利波特》电影里面的其中的一个
场景。你嘛讲较紧的讲遐慢，这是哈利波特哈，在这边拍过的一个场景。那看到这么漂亮的图书馆，当然一所有名的大学能够培养这么多的人才，一定要看很多书啊，所以图书馆必定是非常多的。这是一个非常美丽的牛津城，也称为牛津大学。牛津大学的教堂里面的总教堂，你看光是牛津大学里面有多少教堂，刚刚我们看到那个就是总教堂。所以其实伦敦来到牛津就像一个牛津博物馆一样，每一栋建筑物都像博物馆，都像音乐厅，好漂亮，非常的美。